这个访问团今天下午2:40离开台北的时候，许多狮子会的狮友都到机场去送行。访问团是由西区狮子会会长钟荣凯的夫人率领，团员有钟曼祥、陈尚珍、林建南、廖志宏、徐正、黄翠玉、黄慧珍等7人，他们都是会员的子弟、初中的学生。他们将要前往汉城、日本行桥、文津三个姊妹会访问。这个访问团预定在国外访问2个星期以后返回台北。